接下来是由资深媒体人、芝加哥时报主编李志华所带来的李志华观点。风暴将至，强风暴雨将肆虐中西部和五大湖区，数百万人面临断电危机。美国国家气象局突然发出了严重的警告，在中央平原和中西部地区，因为一场强大的风暴威胁，将导致16万户家庭和企业断电。在某些地区，因为冰冷的道路和白色视野条件，几乎不可能旅行。国家气象服务警告说，目前的暴风雪从科罗拉多州北部和堪萨斯州延伸到明尼苏达州、内布拉斯加州和南达科达州地区，然后它会转向中西部和东北部，在那里会有几英寸的雪。哇，已经3月底了，春节已逐步过去，但是这场暴风雪的警告却不容小觑。预计大雪将使部分地区的积雪量达到了数英寸之后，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。强风进一步恶化路况，并导致树木倒塌和停电，出行将变得十分困难，甚至危及生命安全。气象部门督促民众留在室内，避免不必要的旅行。我们必须要接受这个忠告，以免受到影响。对于受暴风雪影响的地区，做好充足的准备至关重要。应急物品清单应包括食物、电池驱动的收音机、保暖衣物、急救箱和备孕药物。如果非得外出，请务必检查最新的天气预报，并采取适当的防寒措施。开车时要格外小心，降低车速，并保持与其他车辆的足够安全距离。暴风雪导致停电，因此应准备好手电筒、蜡烛和其他应急照明设备。为了保持室内的温暖，可以穿戴保暖衣物，并用毯子或睡袋保暖。如果房屋受损，请拨打当地的紧急救援电话寻求说明。这些都是老生常谈的事，但我们不能不重复说，这场暴风雪可能会带来严重的破坏。但只要做好充分的准备，并遵循气象部门的建议，我们就可以共同度过难关。极端天气事件应当被视为气候变化现象的一部分，凸显了应对气候变化行动的紧迫性。他们提醒我们必须采取更积极的行动来应对气候变化。这不仅包括减少温室气体排放，也包括增加我们社会的韧性，让我们不至于把自己置于危险的环境之中。